最新股市新闻更新，最专业机构分析观点，最权威人士解读。大家好，欢迎来到安迪大鲨鱼的美股投资频道，我是 Alex。 今天是3月30日周三，标准普尔500指数在连续4天上涨后，周三小幅下跌。标准普尔500指数下跌 0.5%， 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下跌 0.7%， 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下跌63点，跌幅 0.2%。 投资者密切关注的俄乌战争的最新进展是，俄罗斯星期二晚间表示将减少在乌克兰部分地区的军事存在，但是包括美国和英国在内的几个国家仍然对莫斯科的承诺表示怀疑。与此同时，俄罗斯周三继续对乌克兰发动袭击。那自战争爆发以来一直飙升的原油价格，周三攀升至了超过 3%， 至每桶 107.83 美元。那德国警告称，由于与俄罗斯的争端，可能会实行天然气配给。嘉信理财的首席投资策略师利兹安表示，对整体市场来说，油价走高可能是一个利空信号，尽管它提振了能源类股。他说，我们已经看到了所谓的反周期通胀环境的迹象，有时也被称为成本推动型通胀环境。通胀升得如此之高，开始对经济成长构成了压力。那投资者也在密切关注债券市场。美国5年期和30年期国债收益率呢，周一是出现了2016年以来的首次反转。那从历史上看，这种倒置呢一直是衰退即将到来的信号。那周二交易员们关注的2年期和10年期国债收益率呢接近反转，收益率曲线周二是短暂的反转，但目前仍为正值。周三10年期国债收益率回升至2年期收益率上方，但仅高出 0.03 个百分点。那这一信号表明，美联储应对高通胀而计划的加息可能在较长时间内大幅减缓经济的增长。那周三呢，也将有大量的经济数据出炉。 ADP 就业报告称，3月份私营企业增加了 45.5 万个就业岗位，那道琼斯调查的经济学家预计为45万个。美国第4季度 GDP 中值为 6.9%， 低于 7% 的初值。那今天的视频呢，我想就一位会员提出的问题呢，详细的分析一下。那他说，最近网上都在疯传，就是收益率曲线反转，或者是说收益率倒挂引发经济衰退的问题，怎么收益率曲线都反转了，股市还在疯涨？那今天呢，我想就这个收益率曲线反转是经济衰退的信号，那它与股市择机的一个关系，详细的给大家分析一下。那就目前而言，股市投资者呢对收益率曲线的衰退警告呢，似乎是有点视而不见，甚至是一笑了之。那很多人不理解这是为什么，它不是经济衰退的信号吗？那在这里呢，我想从专业的角度给大家说明一下，那收益率曲线呢一直是一个可靠的经济指标，但是呢它并不是选择市场时机的良好工具。那在这里呢，大家不要对它产生一种误解。那从历史数据来看，在美国国债收益率出现反转时，也就是说短期收益率高于长期收益率时，那股市呢并没有停止上涨。也就是说，虽然收益率曲线反转警示了可能经济面临衰退的风险，但是对当时的股市并没有产生相反的作用。那这里呢，我们刚好可以借用3月24日Investco 全球市场策略师 Brian 的一份报告中的历史数据作为参考。他在这份报告中呢，给出了3个例子。那例如，在1988年的12月14日，收益率曲线首次出现倒挂时，抛售股票的投资者随后错过了标准普尔500指数 34% 的涨幅。那些在1998年5月26日再次发生这种情况时抛售股票的人呢，是错过了 39% 的额外上涨机会。他说呢，事实上标准普尔500指数从每个周期收益率曲线反转至市场峰值之日起的收益率中值为 19%。所以他说，虽然反向收益率曲线是未来经济困境的良好指标，但对股票投资者来说，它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时机工具。
收益率曲线呢是衡量所有期限的收益率的那么一条线，那通常情况下呢，它是会根据货币的时间价值向上倾斜。那曲线倒置则表明投资者预期长期的利率将低于短期的利率。那这一现象呢，也被广泛的认为是经济可能出现低迷的信号。但它也像我们上期视频介绍的那个美银的牛熊信号一样，也存在着滞后性。那回溯到1965年的数据显示呢，反转和衰退之间的时间中值为18个月，与反转开始到标普500指数见顶之间的时间中值呢相符。那此外呢，一些研究人员也认为持续的反转对于发出信号是必要的，这种情况尚未发生，但仍被可以认为是一种预期。那 Barry 的投资策略分析师 Rose 在周一的一份报告中也称，在1978年以来的6次经济衰退之前，2年期美国国债收益率曲线与10年期美国国债收益率曲线呢都出现了反转，那只有一次是误报，但3个月和10年的利差被认为是更可靠，也更受学术界的欢迎。那旧金山联邦储备银行的研究人员也指出，美联储主席鲍威尔本月稍早时表示，相较于对未来18个月期、3个月期利率的预期，更倾向于采用更短期导向的指标。那 Rose 也指出，3个月与10年期公债的利差呢远未反转。那所以说呢，股市投资者应该关注收益率曲线的这部分，可以作为预示未来经济出现问题的最佳领先指标，但是的确它不是预测股市时机的良好参考。那我们一般都是把它作为一种对长期的经济研究和展望时参考的一个指标，所以你们一般呢不会听到安迪会提到什么收益率曲线反转啊、倒挂这些，因为作为股市择时或者是说股市操作，它根本呢就不是一个可以用来参考的工具。那我们只是把它作为学术的经济前景分析和预测时，或者是说对利率的走势进行分析时才会参考到它。那 HomeRich 首席投资官史蒂芬妮呢，在接受采访时也表示，目前的热门话题是在任何给定的时间点，经济衰退都可能出现。那通常情况下，一旦收益率曲线反转，你在平均20个月内不会看到经济衰退。他说，我们的天线已经竖起，表明衰退风险正在上升。这并不一定意味着今年会有一次，尽管明年对我们来说更令人担忧。那这里呢，他也是说，收益率曲线反转呢，只是预示经济衰退风险正在上升，而且你看到他们研究给出的时间是平均20个月内，你不会看到。那还有另一位瑞银全球财富管理部门的首席投资官马克·海菲勒也表示，收益率曲线导致预测衰退的滞后时间长期且不确定。所以呢，这就是收益率曲线虽然反转，但是市场并没有完全出现恐慌状态的一个主要原因。那在收益率曲线反转后呢，衰退往往也需要几年的时间才会出现。事实上，这两个密切被投资者关注的曲线指标之间的背离呢，也确实让一些市场观察人士感到费解。那德意志银行的策略师吉姆·里德呢，在周二的一份报告中也表示，值得注意的是，这两者一直在方向上同步，直到2021年12月左右。那当时呢是3年期、10年期的开始变陡，那后面则是2年期、10年期的曲线呢开始出现崩溃的一种走势。那李德也说，从来没有出现过这样的方向背离，可能是因为美联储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落后于曲线。如果市场定价正确，那他们将在未来的1年迅速赶上，因此呢，可能会在12个月内，美联储上调基准利率导致短期利率上升，那3个月、10年期的利率指标呢将持平。梅德尔表示呢，重要的是收益率曲线仍然是一个强有力的指标，至少是表明经济正在降温。那波动性应该会继续加大，投资成功的门槛呢也会逐步的提高。但最终呢，我们认为值得花时间来消化整体的形势，而不是依赖于任何单一的指标。
那巴克莱银行的安舒尔在周二的一份报告中也表示，经济衰退呢往往伴随着2年期、10年期收益率曲线反转的滞后，那这种滞后已经持续了大约20个月，有些情况下甚至超过了2年。那今天呢，刚好也看到了 Funstar 的 Tom Lee 在接受采访时被问到这个问题，那他也是给出了3个理由，解释了为什么尽管出现了倒挂，那股市仍然有进一步上涨的空间。他说呢，这与名义利率和实际利率之间的差异有关，而这正是当前通胀率的原因所在。那他说，首先，虽然周二名义利率颠倒了，但实际利率却没有。在之前的收益率曲线倒置中，比如2006年和2019年，名义和实际曲线都变成了倒置，但现在实际利率曲线仍处于正常斜率。这是因为通货膨胀率居高不下。那考虑到通货膨胀率呢，2年期和10年期美国国债收益率在 2.4% 左右，但实际上处于负值区间。那其次，汤姆利说，通胀曲线的现货溢价意味着市场认为通胀是周期性的。那这可以从卡斯货运指数、港口备运量和汽车库存滚动等领先指标中看出。一波三波的通胀是由供应链中断、经济重新开放后消费者的报复性支出，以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导致的大宗商品价格飙升推动的。那最后呢，10年期债券的实际成本仍为负，这支撑了风险资产，因为实际借贷成本基本上是免费的，而实际利率为负可能导致股市市盈率扩大，支撑股市进一步走高。在之前实际利率为负的时期，股票表现非常好。那这些时期呢，是包括繁荣的20年代和2战后的经济繁荣。他说，好消息是在2022年，我们没有看到2006年和2019年灾难的前兆，也就是金融状况严重收紧。所以呢，总而言之，收益率曲线反转呢，就是经济进入衰退风险的一个警示。那它有一定的滞后性和不确定性，那并不是一个预测股市时机的良好工具。所以呢，大家对它呢不要误解。对于经济形势的整体分析呢，也不应该依赖于任何一个单一的指标。那最后呢，我们再来说一下，如果收益率曲线出现了完全的反转后，你的投资策略。如果你是一个特别谨慎的投资者，那从长期投资策略制定角度来看，美国国债收益率曲线完全反转后，那投资者可以采取更加防守的投资策略。那在这方面呢，摩根士丹利的威尔逊也给出了他的建议。威尔逊说呢，美联储很难在不阻止经济增长的情况下抑制通货膨胀，收益率曲线更有可能在第2季度完全反转。那在他看来呢，尽管投资者已经采取了行动来解释利率上升和条件收紧的原因，但是他们仍预期会有更好的表现，并假设他们面临的风险将比现在少。那这是基于他对股票风险溢价的分析。也就是说，投资者从股票投资中获得的收益与无风险投资的回报相比的计算。他说呢，尽管股市的许多风险都在上升，但是目前的溢价是2007-08年全球金融危机以来最低的。他说，这种政策转变对经济增长造成的不利影响，仍处于历史高位的通胀、需求的回报以及乌克兰战争，这些因素呢都没有反映出来。布伦特原油价格涨到了每桶120美元，美联储甚至直接的宣布了自己的鹰派立场。乌克兰和俄罗斯的冲突呢仍在继续，得不到解决。那除此之外呢，在我们看来，需求回收期和成本上升对盈利的风险依然存在。威尔逊说，根据目前的债券收益率和制造业数据，标准普尔500指数的公允价值将为4000点，也就是较周二收盘价低了 13.6%。这是在假设美国制造业和利率保持不变的情况下得出的结论。而他表示呢，即便是这似乎也不太可能。他说呢，我们不需要看到 PMI 减速或者是更高的增长率，就能证明市盈率较低是合理的。这些因素目前的水平已经指向2倍的降速。那鉴于银行已经计入利率上升带来的收益，那且随着第2季度收益率曲线反转，未来呢将面临更艰难的时期。
那摩根士丹利呢，是将金融类股的评级从增持下调到了中性。威尔逊建议投资者呢采取更多的防御措施，为此呢，他将一些公司列入了他的购买名单，也将一部分公司呢是剔除了他的名单。那我们这里有列出具体公司的名称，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那最后他指出呢，在这种环境下，能源和材料行业处于独特的平衡状态，因为他们可以从通胀中受益，且股票风险溢价较高。那这意味着相对于他们所面临的风险，他们的定价并没有那么低。他表示呢，我们同意股市是抵御通胀的良好对冲工具的观点，那只有能源和材料企业才能从这种通胀中获益。那他补充到，我们的分析显示，除能源和材料外，所有行业的 ERP 都处于历史低位。如果价格上涨不导致需求破坏，这可能是一个机会。好了，那以上呢是我们一个非常详细的从不同角度和方面分析了收益率曲线反转的一个意义。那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呢就是这些，更详细的市场上涨根源分析以及投资策略制定，请关注我们的会员视频。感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